当当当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鹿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小产品，就是这个，这是兄弟节灯出的一款取暖炉。第一次接触兄弟的产品是很多年前，他出的一款就是大黄蜂的炉头3000T 啊，我前面视频介绍过，拿到手里包装啊，就是感觉还是蛮山寨的，这可能是让很多人觉得它有抄袭的原因之一吧。但是其实那款炉头还真不是啊。这个前面视频已经说过了，所以我们就不再说了。今天只说这个东西，官方给它取的名字叫猫头鹰双头取暖炉。简单点说吧，就是一个燃气取暖器，就通过燃烧下面这个燃气产生热量。热量的传导有3种基本方式啊，就是导热、热对流和热辐射。这个东西呢，其实基本原理就靠热辐射去实现的，就通过反射装置，向特定的方向发射热辐射，以实现就是热能传递的这么一个效果。一说到这个热辐射，大家一定会想到另外一个名词啊，就所谓的远红外。它俩到底有什么区别或者有什么关系呢？其实这涉及到一些有点复杂的物理问题啊。其实辐射就是物体以电磁波向外传递热量的这么一个过程。一般热辐射主要靠的是波长较长的可见光和远红外去传播的。大家一看这个东西啊，很容易联想起另外一款产品。就是我们老家那东西叫小太阳，就是反射式的取暖器。这个东西和那个东西原理非常接近啊，都是通过反射装置向特定方向去传播热量，使用的是这种高山罐去作为燃料。官方说是每小时是60几克啊，就是我大概算了一下，这种230克的罐可以用3到4个小时。能不能用这么久？和你罐子的质量还有火力啊，都是有非常大的关系的。大概结构就是挺简单的，就是下面是有一个阀门导气装置，中间这2个是燃烧装置，我们也可以称为炉头。燃气需要燃烧，必须和这个空气混合啊。它实际上这个和空气混合的部分是在这个帽下面，和炉头一样，都是有这种空气的进气孔，然后通过和空气混合之后，然后在这儿达到一个燃烧的这么一个效果。官方说可以通过这个调整这个位置来改变进气量的大小，从而实现就是不同海拔的需求。但是具体怎么调成什么样，没有一个说明啊。但是我们从这个缝隙里是可以看到它里面的那个进气孔的，非常贴心啊，戴了一个这个防尘帽，至少不用我自己去买了。然后这边就是这个开关，然后剩下就不用说了，外面这个罩，我们可以说它是个反射装置，前面是一个不锈钢的这么一个网。我觉得更多是保护炉头这么一个作用，然后可以拿下来。组装方式也很简单啊，这个炉头是可以拧下来的，非常容易就可以拧下来。我为什么提到组装方式呢？随这个东西带了一个收纳袋，但是那个收纳袋在这种组装的情况下是没有办法收纳的，需要把炉头拧下来，然后将这个罩跟这个后面的进气这部分拆下来之后，才能很好的收纳那个袋子里。所以我就很费解这个东西啊。整体的结构非常简单啊，就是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这个气炉，对吧？几乎跟那个东西是一样的。然后我们这个大概结构介绍完之后，我们来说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效果啊？这是其实大家最关心的一个点，因为冬季取暖确实是件很头疼的事儿。其实这东西，简单点说啊，这是最直接的一种取暖方式了，那肯定管用啊，因为通过气体然后燃烧产生热量，对吧？我们说不负责任点，你在帐篷里点个蜡烛，随便点个燃烧物啊，它都会使周围的温度升高。就是无论什么形式产生的热辐射，它都有个非常强的特性，就方向感特别强。特别是有这种反射装置之后啊，不可能起到一个均衡室内温度的作用，只能作为局部取暖，指哪儿热哪儿。而且还有个问题啊，因为它的这个热量在整个传递过程中损耗还是蛮大的，就是离它近了会非常热，离它远了效果就会差很多。在1米左右的时候，可能还能感受到明显的热量，但是再远了的话，其实热量就不是那么明显了。但离得特别近，比如说你放在这儿的话，还有点特别烫；太远了呢又不大管用。
所以这时候就是很尴尬啊，就是我们不能躺下来把它放在脚底下往上吹，这样会有什么结果？就是结果是你脚丫子已经烫起泡了，但鼻头还是凉的，不能作为一个就是范围性的这个取暖装置去用。那这个东西就到底有没有价值呢？其实我们可以把它定位为一个什么东西呢？一个提高幸福感的这么一个东西。还有个大家特别关心的问题，就是这种燃气取暖器啊，仅限于这种燃气的取暖器，在封闭环境中到底能不能用？比如说帐篷里。首先我们先说一下风险啊，就这种气罐不管是什么成分吧，它只要燃烧就一定会消耗掉很多氧。这东西当有足够氧气的情况下，丁烷类的气体燃烧只会产生二氧化碳和水，当空气不足的时候，它就会产生一氧化碳。所以说，如果不通风，随着燃烧的不断进行啊，这个氧的含量肯定会越来越低，就会造成这个燃烧不充分而产生一氧化碳。这种燃气类的产品，无论是灯、炉子还是灶，它一定会有非常明显的指示你不要在封闭的空间中使用，或者要注意通风。那问题来了，就是通风嘛，就会产生空气对流，就会产生冷空气，然后温度又会下降。然后不通风吧，又有这种缺氧导致一氧化碳中毒的这种风险。仔细想想，是不是感觉好像哪里不对？其实没有什么不对啊，这东西适合我们在户外，比如说暖暖脚啊、暖暖手就可以了。是不适合在一个非常密闭的情况下去使用这种东西的。所以说，我们还是呼吁大家，无论使用什么样的产品，一定要详见使用说明书啊。我们跟大家说一下它使用方法，这个使用方法还蛮简单的啊。对，首先，无论使用取暖器还是其他的气炉，第一步啊，要首先确保这开关是关闭的。然后安装气罐，大家注意啊，它后面是有两个这种开口的，这两个开口不是用来进气的，这两个开口核心作用是用来点火的，就是因为你从正面点火的话，其实还是蛮危险的，就容易烧到手。它在后面提供了一个这种点火的地方，上面一个，下面一个。然后为了防止这个我把我们家猫给烤了，所以说我要先把它撵走。哎。准备一个打火机，然后从下面这个口和上面这口都可以。我们说上面这看得比较清楚一点啊。我们点火，好，然后和所有的气炉是一样的，它在整个的燃烧过程中还是有一定的这种噪音的，噪音来自两个方面。第一个是气儿要通过这个部分，因为它中间是有这个混合空气的气阀的，当这个里面的压缩气体通过的时候，一定会有这个声音。第二个是燃烧的这个地方，虽然看不到明火，但是它还是有一定的这种火焰的这种声音的。然后我们关灯看一下效果，看，这可能是它叫猫头鹰的原因吧。取暖方式非常直接啊，即开即热，它没有任何一个加热和需要预热的过程。这儿现在这个已经很烫手了，而周围呢，其实这儿的热量，你看，我手放在这儿的话，热量就没有那么明显，我还可以接近它。但如果手放在正面的话，是完全不行的。它有非常强的方向性，包括上下，我的手还都可以放下，但是正面是完全不可能的，非常非常烫。连续使用的时候会有个问题啊，因为这个气体啊，它在气化的过程中，它会需要大量热量，所以这个罐体很快会变得非常凉，而且会有结露，所以说会有一些水啊，这是个问题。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呢，就是拧上罐之后，整个的造型其实并不是特别稳定啊。其实最好配一个这个支架去用，还是相对会安全一点的，因为还是有这种倾倒的这种危险，对吧？因为整个重心还是比较靠前的嘛，做工就各方面都是不够精致的，特别它会掉灰，就这个炉头啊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上面会有一些灰尘掉下来，看得不是很清楚啊。周围已经燃烧过几次了，它还是有灰。它出厂的时候是给这个燃烧头的这个外网是喷过漆的，我估计有可能是因为就是为了防锈啊，或者是怎么样的。这个漆啊，应该不是特别的耐高温啊。经过高温之后，因为金属会有热胀冷缩嘛，所以说会崩掉很多漆啊，特别是每次加热和冷却的过程中都会掉很多灰。OK， 看清楚不清楚？就这种掉这种灰啊，我觉得它应该是来自于这个炉头这个喷漆的问题啊。我不知道是工艺的问题还是什么问题，这个我也不是很清楚。反正它会持续掉灰，我估计掉一掉，
也就不会掉那么多了吧，因为这感觉已经比我前几次用的要少很多了。其实我还挺纠结的，包括这个公司啊，就是我也用过他家一些其他产品，比如说那个小炉头，还有他家最小那个折叠那个床。你说它做工不行吧？它感觉各方面也比较扎实，对吧？虽然说可能有些歪歪扭扭的小的问题，比如说这个到货之后啊，顶上这个反射罩之前是需要拧个螺丝，将这个螺丝固定在这个支架上。但是我到了之后，我拧上这螺丝的时候，这两个炉头就拧不上，好像是那个螺纹上有问题，所以说我只能不拧那两个螺丝。当然说不影响使用啊，就给人感觉就是很不理想。但是你说你这么用吧，它又用不坏。你说它产品土吧，那你想想这个兄弟的七星罩、能量舱这样的产品，又感觉很有自己的一些想法。所以我觉得最后得出的结论就是，兄弟家产品就有点很憨憨的吧，对吧？反正也挺务实的。这种取暖器其实他家卖的不贵啊，100多块钱。你做一个局部取暖，暖个手、暖个脚、暖个膝盖什么的，是完全是没有问题的。而且长期使用的话，比如说你几个小时连续使用的话，它也是很稳定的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我已经自己用过了。但你说它有用吧，它没法就是让你环境温度得到一个特别明显的提升。如果一定要给这个产品下一个结论的话，就我们是到底推荐不推荐呢？我觉得还是刚才说的那句话，这是一个提高幸福指数的产品，我们不能靠它作为去一个维生系统去使用啊，因为真的是各方面还是不是特别合适的，因为离近了太热，离远了又不管用。任何抛开场景去讲产品，其实都是耍流氓。这款产品的特性、优缺点已经跟大家说了，至于怎么去用，在什么方式用，对吧？这个还是需要大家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去选择这款产品，好吧？我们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儿。如果喜欢我们视频小伙伴，一定要积极的点赞关注。如果你对哪些话题感兴趣，也一定要留言给我哦，说不定下期就是你们想要的。我是你们路耶。刚才是不是你尴尬了？跳沙发没跳上来，笨死了。一会儿把你烤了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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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